我们是大学同学，毕业之后我读研，他工作。可是自从他开始工作之后，整个人都变得不太一样，我们沟通交流就越来越少。我希望他能和以前一样。我觉得自从我工作之后，他就变得越来越不可理喻了。不但不理解我工作的忙碌和辛苦，还经常提一些过分的要求，对我来说压力特别大。我理想的恋爱状态是轻松和快乐的，但是这样的状态离我越来越远了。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李，24岁，来自天津，是一名研究生，有请小李。女嘉宾小芳，23岁，来自山西，是一名文员，来有请。读研呐？对，研一。啊，对。啊，女朋友？大学同学？对。我们从大3到现在也算有快2年的时间了吧？去年我们一起本科毕业，我们是同一个班级的同学啊。大家一块儿毕业之后，班里其他的情侣，包括同年级的其他情侣，都有好多人说，毕业季就是分手季啊。我们当时还很不屑，觉得说，两个人的感情不应该因为这个就被影响啊。谁知道？过了1年之后，我觉得我们之间也因为大家生活上的关系吧，也产生了一点问题。因为我之所以选择读研，他选择工作，当时也是为了我们将来做考虑啊。我认为读研可以，找到更好的工作，能够敲开更好的门啊。但是从我读研到现在吧，我就觉得他对我的感情越来越淡。哦，这么说吧，从去年7月份到现在。几乎每一次都是我在休息的时候，去他住的地方找他，或者是我约他，或者是我想尽各种的办法去惊喜他。但是我回想一下，几乎没有一次是他主动说在他休息的时候、闲暇的时候，比如说回来学校找我。其实我们离得根本不远，我们都在本市啊，所以久而久之。我就会产生这样的感觉，就是觉得他对我越来越不在乎了。对，不在乎。姑娘给个解释呗，为什么呀？不是这样的，就是以前我们在一个学校嘛，又是一个班的，然后就每天上课也是在一块儿，然后一起中午吃个饭呀，晚上吃个饭，每天几乎都在一起。然后上班了之后肯定不一样呀，我周1到周5要上班，但有时候也会加班。我是刚去实习的嘛，那肯定一开始我需要学习的东西还有很多，见面的时间会很少，然后他就总觉得我是不想见他，其实我是真的没有时间见他，我不是故意的。那你说你是没有时间见我，我们2个都在同一个城市，又不是说像其他人是异地或者是离得特别远。你们俩车程多久啊？不到1个小时吧，大概。打电话吗？平常？对啊，说到打电话的事儿，有的时候是我们可能。1个星期、2个星期就可能只能见1面2面。好，你忙，好，我理解。毕竟你工作了，我还在上学，我可能空闲的时间比你多。好，我理解。但是，情侣之间每天打个电话还是必要的吧，还是应该的吧？现在越来越变成了，我给他打电话，他就变得爱答不理，有的时候甚至就不接。我记得有一次，我头1天给他打电话，他没有回我，我想可能是在工作吧。然后我想着他当天晚上无论如何应该给我回一个电话，当天晚上他没有给我回。那第2天了，我可能觉得他昨天特别忙，今天该给我回一个电话了，今天他也没有给我回。那没有办法，第2天晚上我给他打过去电话，我说你为什么不给我回电话呀？他还特别理直气壮，说他忘了。我说好，你忘了，起码你当时给我哪怕发条微信也好嘛，你让我知道你没关系，你没事的，你只是在忙工作。你告诉我你忘了，而且他说忘了，我没有什么，我说生气或者怎么样，他还觉得是我在烦他，他还特别生气，这就让我特别不能理解就打电话这个事儿吧，其实我以前在学校的时候，其实也有过这种情况。我这个人吧，就是经常。比如睡觉玩手机，玩着玩着就忘了，自己就睡着了。我真不是故意的。
然后那天他给我打电话，我看到了，我还想着就是下班之后回去回他一个，但是结果下班之后呢，就是突然接一个电话要去见一个客户，然后我也就先没回他，先去见了，然后回来之后洗漱完躺床上，我又不小心睡着了，就我真不是故意的，我是真忘了，你也不信我。我不是不信你啊，我觉得这你忘了我是信的，但是我觉得这根本不是理由啊。咱们换位思考一下，假如说是你给我打电话，我当时好我没有回，那我觉得我在这一天其他的时刻，我无论如何都会找一个时间给你回的，因为在这一天里时候，我在之后肯定会想到你啊。我觉得你能够在连续1天甚至2天的时间忘了给我回电话，就是因为你可能在这1天到2天里你就没有想过我在你心里可能根本就没有一个特别重要的位置啊。你听一个男生这么唧唧歪歪的撒娇和矫情的时候，你老想乐，但是从另一个状态说，他真是憋坏了，这女生得怎么冷漠他才能这样，是吧，兄弟？其实有的时候我也不愿意这样嘛。对，我也知道，我就说男人应该洒脱一点啊。但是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我问问，不是1次2次吗？你见过他父母吗？见过1次。怎么样？挺好的。你爸妈对他印象怎么样？对，我爸妈对他印象也挺好的。当时我们毕业之后我就觉得2个人也谈了这么长时间，也都挺合适的，我也特别喜欢他，我觉得应该接下来往下走了吧。我就带他回去见我爸妈，我爸妈对他非常满意然后我觉得我的态度已经表明了，我的立场已经很清楚了那是不是我带你见了我爸妈之后，你也应该带我见见你爸妈，对吧？听这话的意思显然是没见成，是吧？是的，这么长时间过去了。我不是不想让你领我见我爸妈，是我觉得现在时机还不成熟。我觉得时机不成熟我觉得现在领你回去不太合适那你认为什么时候时机才能合适啊？我觉得你现在就特别的幼稚，知道吗？特别小心眼儿，就是我现在领你回去见我父母，父母肯定不会同意的，就对咱们将来肯定也不会有好处。为什么你现在带他回去，你父母一定不同意？因为我了解我自己父母，我觉得我自己父母就是不会同意，就是让我和他吧。我觉得为什么？你说说这事儿掰扯掰扯啊！我觉得他现在就你看，研究生小伙子长得也不错，是吧？你父母为什么就看不上他？他现在你看，现在还没有工作，还在上学你说我父母要问他你现在还干嘛呢？还上学，就是感觉我已经工作了嘛，就感觉。反正就是可能性不大，我想等他就是上班之后，然后工作稳定了，那个时候再回去见我父母。那就是2、3年以后的事儿了哈。那我觉得，其实这一点我特别就特别不能认同因为我现在确实是在上学，但是我现在上学也是为了将来更好的工作，更好的为咱们2个的生活嘛。我觉得你父母应该也可以理解的。你想，我们2个现在在一起，我的确就是这样的人，你有什么可耻于说把我介绍给你父母的呢？我相信你父母看到我是一个学生，看到我现在是这样，他们也能理解我就是这样一个人嘛。他除了不成熟还有什么不好的？你跟他辩论没用，你知道吗？你得问他他除了不成熟，在你眼里他还有什么不好？就是这些小事儿，知道吗？给你举个例子，就是我比如经常要出去和同事聚会什么的，比如和闺蜜逛街什么的，感觉他就都要就是一天要打好几个电话，或者是我说我在这儿逛街呢，他说行，那你发个定位吧，就感觉这个事儿我很不理解，你就是还一天总打几个电话，就回去了吗？干嘛呢？和谁在一起吃什么了？就感觉特别。我觉得这个情况我也承认吧，确实有。但是你想他毕竟从小养尊处优长大，刚刚走出象牙塔步入社会他出去应酬，出去和他的同事出去，有的时候和客户出去，我也确实是不放心。因为你想，你一个女孩子刚刚工作，很多时候我连你在哪儿都不知道，你觉得我能放心吗？你和很多人可能你只见了1次或者2次，出去和他们喝酒，出去和他们应酬，出去和他们交际，那我必须要知道你在哪儿我必须要知道这些人到底是谁，必须要让我放心我给你打电话还不是因为我关心你吗？你为什么在这一点上不能理解我呢？
你说我都这么大了，我自己没有自己分辨是非的能力吗？这还用你管吗？我觉得你这就是一个借口，你知道吗？其实从头到尾你就是不信任我，你就觉得我和同事出去聚，你就觉得我不是在和同事出去聚，然后逛街也不是和闺蜜逛，你就是，反正你就是不信任我。他这个是你工作之前就这样，还是工作以后才这样？工作之前我俩几乎经常在一块儿，所以不存在这个问题。有他，对。男生觉得是关心，女生觉得是不信任啊。你信他吗？也不是我小心眼儿，更不是我不信任你啊。但是很多时候，在最近的这一年，你给我的感觉就是，你对我越来越不重视了嘛。我在你心里的地位就越来越轻了嘛。从毕业到现在，你开始工作以后，我们2-3个星期才能见一次。我给你打电话，有的时候甚至都说不上10分钟，你甚至都不主动找我。那你说，让我怎么样对咱们俩的感情有信心吗？你一个大男生一直在纠结于是谁主动，你觉得有意义吗？你说大男生你主动一点不行吗？就还有一个事儿啊，就有一次我那个就在公司嘛，我们公司是规定那个不能就是玩手机、接电话什么的。然后那天他给我打了1次电话，我没接，然后发了个短信，我也没回。一般人应该知道你肯定是工作忙啊什么的，但是他一下打了10几个，当时老板还在场，真的弄得我特别尴尬。我觉得你就特别不理解我。我也不是不理解，我给你打电话你不接，我怎么会知道你当时在哪里？我知道你安不安全吗？我当然要有你的消息我才能放心啊。其实这些小事情，甚至有时候你不接我电话，我也能理解你，毕竟你是在工作的时候嘛。是你公司有规定，这我能理解你。但是我所纠结的，我所在意的，最伤我心的，并不是因为这些事情，而是因为这些事情之后你所表达出来的态度。你现在给我的感觉就是，咱们2个谈恋爱，只有我一个人在付出，只有我一个人在拖着咱们2个这段感情前行。爱情不是这样的，你想怎样？说吧。我希望2个人能够在一起的时间多一点啊，然后彼此都为这段感情付出一点，多腻乎会儿呗。对，女生，直言不讳地说。现在看这小子是不是越看越幼稚？是吧？比那些工作了很多年的老男人那是幼稚多了去了吧？是吧？哎，那些人一看就是成熟稳健，对吧？做事儿有条不紊，你别往坏处想。你这频频点头点什么头啊？我没那个意思。我的意思就是说，他在社会上面他会看到更多的风景，不代表人家有别的什么想法。我说的对吗？所以他的要求是，如果你能像那个风景那样，我觉得会更好，对吧？就是这么个意思。你心里还有他吗？有。行了，剩下问题就交给你们了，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啊。姑娘，你回答我一个问题，你觉得这小伙子有上进心吗？有，他人挺好的，就是人挺好。刚才你列举的那些所谓的事件啊，我觉得与成熟无关，只能是说明他很关心你。再成熟的男人，当自己的恋人突然感觉对自己很冷淡，若近若远又不主动，而且在的那个环境我又不了解，再成熟他也担心啊。所以你所有列举的所谓不成熟原因，其实都不是根本原因，只是你觉得周围你的生活环境，你接触的人变了，你已经回不到曾经的那个你了。你别说人家不成熟，没觉得，我觉得挺好，条理很清楚，未来很有发展。只不过你的女朋友是否能等到那会儿就不确定哦，与你的成熟无关，与她现在可能的一些思想变化有关。你没变，不能让人家也不变。所以说，一成不变的事物不存在，世界上唯一不变的事情就是变化。就这样吧。好，谢谢曲总。夏老师，妹妹，你现在在膨胀期，你知道吗？但是你这个膨胀期，我们能理解，就是人在离开学校、刚刚步入职场的时候，会有一段膨胀期的。他觉得我一下子长大了，哇，我接触社会了，你看看我每天
穿着这样，你看这么淑女的裙子，这么职场的衣服，然后踩着高跟鞋，叭，我当白领了，我进入写字楼了，我每天接触都是，你看我面前都是成功的男士，他现在就是这个样子。然后他会以他工作在先的一些理由来当借口，不回你电话，不回你信息。其实你心里都明白了。姑娘可能比较善良，就是不想把分手这件事儿说出来，在等你说呢。就这样。好，谢谢沙老师。来，涂老师。你很难说清楚成熟是一个什么东西，它到底是一种世故，还是一种人格的完善？这人呢，他心里有爱和没爱看一个事物是不一样的。如果你心里有爱，他的幼稚就不叫幼稚，叫童心未泯。如果你心里没爱，那幼稚就只是幼稚。如果你心里有爱，他频繁地给你打电话，那叫关怀备至。但如果心里没爱，你就觉得那烦死人了。但是有的时候，成熟是男人的一道幌子。一个男人有知识，那是男人的宽度；一个男人有阅历，那是男人的厚度。但这些东西跟你有半毛钱关系吗？如果真是一个成熟的男人，他最容易记住的是陪自己一路走来，陪着自己一起成熟的女人，而断然不是你。但是你在人生的重要旅途当中，陪你一路走来的又是谁呢？尤其是在青涩的时期陪你一起走来的人，非常珍贵，难以忘记，无法替代，这辈子再也找不着。你说对吧？所以说，看一个男人要看人品，而不是看他成不成熟的问题。谁说他不会变得成熟呢？为什么你不能见证他的成熟，而要去摘别人的果子呢？当然，这个所有的问题你自己去选择。我只是说，不要欺骗自己，不爱就不爱，或者是没有那么爱，我就是不想接你的电话，因为我觉得已经跟你无话可说，能够让我冷静一段时间，再做出选择吗？如果真是这样，就请60秒的时候这么说。但如果他今天真说了，我已经变了，我对你没有那么喜欢了，你也没有必要去纠缠，找一个懂得欣赏自己的人，好吗？就这样啊。别有什么压力啊，想清楚再说，别有什么压力啊，自己的事情来自己做决定，一定是这样。就是你做什么样的选择，我相信别人都没有道理去说你什么，包括你对面的这个男人，对不对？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爱不就是一种感受吗？他感受到了你对他漠不关心，对不对？你自己心里面知道你为什么对他漠不关心，没有什么。男生不要那个，就生活别较劲，你知道吧？你给他一个宽松的环境，让他去选择，你不要给他好大的压力。越放松，他才能越说实话，好吧，姑娘，说实话就行了。好了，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我觉得很多事情，包括金钱也好，地位也好，事业也好，我们现在不管是我读研所为了追求的，还是你提前工作摸爬滚打所谓的追求的事情，其实都是0。我们2个在一起才是中间的那个1，没有这个1，其他的0在我这里都是没有价值的。可能我的方式对你产生了一定困扰，可能我的做法对你有一些打扰，但是我觉得我们2个在一起的这个前提，我不希望变。刚才老师说的话我也都听进去了，我也知道自己错在哪里，我以后肯定会改，我肯定不会让你再多想，我肯定不会再像以前那样冷落你。好了，谢谢2位，请回吧，谢谢你们。好着急的一个男生哈，要是我就想更多的想听听他说。其实我们今天听女生说的时间真的太少了，我们一直在听男生说，反复的说，
而我们听女生的声音真是太少了，所以我一直认为听比。我们来看看女生的选择，请开门。来，有请小花童吧！啊，来，拿戒指，谢谢。来，请亮灯啊！请回吧，谢谢你们啊！谢谢评委老师，谢谢主持人，谢谢。